好好几次。很好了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有背到什么？可能这上面有那个指印嘛，这个对啊，我也背过。有了有时候会对着这个谁弄的，把它收起来。先放它。回家吃饭了，就这样。我是主日，真的。主日等下有空再吃啦。先去找别的了。我看到先吃主日。啊，再把主日要吃完半个小时以后。他应该是听不到。阿姨，太慢了。看小饼干，他不想吃。对啊。哇，你学会叼嘴了。哇，背对，叼到哪去？哇哇哇！正面在这个位置不怎么好。我早上闪到腰了，我弯下来点。开完照至少钱哦，开完照至少钱。它不是放水的吗？它不是放水的啊，那个开的啊。一点点那个你看那一堆是开的啊。看地方。Because this is only in Korea, so people see them. 牛活水啊，差不多是甘蔗哦，应该是对。甘蔗很敲碎啊！现在问有一片是不完整的。
甘蔗为什么会流水？这边开始一边，一般还是吃熟的。然后反正只能派一个。我有。味道出来，那个是什么？掉出来。这个是什么呢？很像甘蔗，又不像甘蔗。不知道是什么，很像又不是，又不像的，搞不清楚。甘蔗多了。应该没有鱼，应该没有鱼。应该没有，他倒过3次出来了。你看有一个那么长一片白白的，不知道是什么。他不会出来，不吃，加点干不吃。他很难过，是吧？应该是吧。下去悠走。ルナ見てくれたよ、りーちゃんのこと。はい、メダルと一緒に。メダルと一緒に。あ、動いた動いた。あ、動いた。门窗也倒下了。好了，我们可以提早飞走。